吉安乡长游淑珍重视发掘孩子的特殊异能还有兴趣专长，欣喜花莲子弟兵牛俊兵等六人在指导老师黄香涵领队下勇夺2024年韩国釜山国际技能人大赛11面金牌，展现惊人的实力还有卓越的技能。乡长亲自表扬老师和选手，期许他们持续精进异能。精巧可爱又漂亮的翻糖作品今年又在国际舞台上为台湾争光，这是翻糖老师黄香涵带领六位学生远赴韩国参加釜山国际技能人大赛赢得11面金牌的好成绩。吉安乡长游淑珍特别感到惊艳，敬佩黄香涵老师带领了六位的孩子翻山越岭到了韩国参与釜山的餐饮大赛，其中在我们的翻糖比赛看到他们夺了11金，尤其在他们的创作里面看到了我们骄傲的花莲的一个 logo 和我们原住民的特色，以及各乡镇的农场文化和自己孩子的创意尽收在他们的作品里面，也获得了我们韩国的大赛在全世界发光发亮，得到了好成绩。所以今天淑珍特别带来了奖励以及鼓励，更带来了大大的爱的拥抱，希望我们这些孩子为国争光之后，后续可以继续为我们的创作跟所有高饼艺能的发挥能够更多元的来发展自己的创意。练习多年顺利拿下国际大奖，同学们表现非常优秀。因为我以前读的是餐饮科，那本来就对餐饮这方面有点兴趣，那刚好有机会可以跟老师接触的情况下，那就学到更，也希望自己能够学更多不同的技能，那不管是对自己升学有没有帮助，都希望自己可以多学一点，那说不定未来的时候哪一天用得到。那结果现在得奖了，心里感觉怎么样？很开心，对吧？你觉得它改变翻糖改变了你的人生的方向吗？有，这让我在未来，像不管是大学啊，或者是看待一些就是事情的态度上都不太一样。对，因为有比赛的经验，会让我自己更在现实，然后更平稳一点。我印象最深刻是评审念出我名字的时候，因为其实很紧张，虽然。不是第一次，但每次比赛时候都会有种新的收获与感想，然后那些心情也是不太一样的。而且这次比赛因为人比较多，所以比较赶，然后我们做的东西也相对之下会来的比较多，也比较时间比较紧凑，所以紧张跟快乐情绪是同时存在的。乡长游淑珍亲自颁发感谢状还有奖励金给指导老师及参赛同学，他也强调乡公所愿意携手教育界孕育孩子多元化的未来，鼓励孩子们可以更健康更宽广的正向学习。记者会吉安乡报道。